也沸腾，我也感觉有点冷。冷心的冷，我想也伤了。我走到清晨，阳光的房间，开了灯，像落雪季一样，又何苦再想？伤若让人成长，我为什么怕分手的伤啊？解脱是个承认，这是个错，我不应该还不放手。你有自由走，我有自由好好过。解脱是懂擦干泪，看以后找个新方向往前走。这世界辽阔，我总会实现一个梦。阿米是音乐节。接下来的歌都是这样子啊，好不好？